凯旋归来，宝翠莹的公开亮相。备受爱戴的演员宝翠莹带着焕然一新的活力重新回到了镁光灯下，她的出现证明了她的坚强和韧性。她战胜了一个强大的敌人，第四期大肠癌。她一如既往灿烂的笑容，如今却有着更深层的意义。她诉说着一场战斗的胜利，一段充满痛苦和毅力的旅程。大众张开双臂欢迎她，赞扬她的勇气和决心。她的故事引起了那些面临类似挑战的人们的深刻共鸣。她的回归有力地提醒人们，即使在最黑暗的时刻，希望也能战胜一切。宝翠莹的出现不仅仅是付出，她更是希望的象征。她的故事激励了那些正在与癌症抗争的人们。宝翠莹的公开亮相无疑是娱乐圈的一大盛事，她的每一次出现都能引起媒体和粉丝的极大关注。这一次她的回归更是充满了感动和激励。她的坚强和韧性不仅仅是她个人的胜利，更是所有面临困难和挑战的人们的希望之光。在这一次公开亮相中，宝翠莹穿着一身优雅的礼服，面带微笑向观众挥手致意。她的每一个动作都充满了自信和优雅，她的笑容依然那么灿烂，但却多了一份坚毅和从容。她的眼神中透露出一种经历过风雨后的平静和坚定。宝翠莹的故事无疑是一个充满了勇气和希望的故事，她的每一步都走得那么坚定，那么从容，她的每一个决定都充满了智慧和勇气，她的每一次出现都能给人们带来无限的希望和力量。在这次公开亮相中，宝翠莹不仅仅是为了宣传她的新作品，更是为了向所有支持她的人们表达感谢。她感谢大家在她最困难的时候给予她的支持和鼓励，她感谢大家在她最需要的时候给予她的爱和关心。她的每一句话都那么真诚，那么感人。宝翠莹的回归不仅仅是她个人的胜利，更是所有面临困难和挑战的人们的胜利。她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只要有希望，只要有勇气，我们就能战胜一切困难，我们就能迎来光明的未来。宝翠莹的公开亮相无疑是一个充满了希望和力量的时刻，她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动作都那么真诚，那么感人，她的每一次出现都能给人们带来无限的希望和力量。她的故事将永远激励着我们，让我们在面对困难和挑战的时候依然充满希望和勇气。毁灭性的诊断，第四期大肠癌。2018年，宝翠莹收到了毁灭性的消息，她患上了第四期大肠癌。这个诊断是一个沉重的打击，赤裸裸地提醒着生命的脆弱。尽管前景暗淡，宝翠莹拒绝放弃希望，她决心竭尽全力去战斗。她坚韧不拔的精神由强烈的求生意志所驱使，她带着希望和斗志踏上了艰难的治疗之旅。严格的治疗、化疗和放疗。宝翠莹的治疗方案非常严格，包括化疗和放疗。副作用使她身体虚弱，身心俱疲。尽管身体承受着巨大的痛苦，宝翠莹仍然坚定不移。她以非凡的毅力忍受着不适，决心完成整个疗程。她的韧性闪耀着光芒，激励着周围的人。在整个艰苦的治疗过程中，宝翠莹的精神始终坚定不移。身心煎熬，宝翠莹的挑战之旅。癌症治疗使宝翠莹身心俱疲，持续的恶心和疲劳使她感到筋疲力尽。她在家人和朋友的支持中找到了慰藉，从他们坚定的爱中汲取力量。他们的鼓励帮助她度过了最黑暗的日子，提醒她并非孤军奋战。她专注于生活中积极的一面，珍惜与亲人共度的时光。她的韧性令人钦佩，她坚定的精神鼓舞着周围的人。希望的灯塔，来自其他抗癌斗士的启发。在她艰辛的旅程中，宝翠莹从其他与癌症抗争的公众人物的故事中找到了灵感。他们的经历引起了她的深刻共鸣，给了她一种志同道合和希望的感觉。
他们战胜逆境的经历成为了宝翠莹的动力源泉。他们的勇气和决心激励着他与病魔做斗争，他们的经历激励了宝翠莹以新的活力为自己的生命而战。预防的力量，定期健康检查和早期诊断。宝翠莹的经历凸显了定期健康检查和早期诊断的重要性。早期诊断能大大提高成功治疗和康复的机会，定期检查可以在癌细胞早期扩散之前就发现它们。早期干预通常可以防止病情发展到晚期。宝翠莹成为了早期诊断的倡导者，敦促其他人重视自己的健康并定期进行检查。他的讯息很明确，早期诊断可以挽救生命。新的开始，宝翠莹的康复和倡导。经过艰苦的治疗，宝翠莹战胜了病魔，摆脱了癌症。她的康复证明了她的韧性和现代医学的有效性。宝翠莹怀着感激和决心拥抱了新的生活。她成为了一名癌症宣传的倡导者，分享她的故事来激励他人。她利用自己的平台来提高人们对早期诊断和预防保健重要性的认识。她的努力在许多人的生活中产生了切实的影响。宝翠莹的康复之路并不容易，她经历了无数次的化疗和放疗，每一次治疗都充满了挑战和痛苦。然而，她从未放弃，始终保持着积极的心态和坚定的信念。她的家人和朋友也给予了她无限的支持和鼓励，成为她坚持下去的力量源泉。康复后，宝翠莹决定将自己的经历转化为力量，帮助更多的人。他积极参与各种癌症宣传活动，并在社交媒体上分享自己的故事和经验。他还参加了多次慈善跑步活动，为癌症研究筹集资金。他的努力不仅提高了人们对癌症的认识，还激励了许多正在与病魔斗争的人。宝翠莹相信，早期诊断和预防保健是战胜癌症的关键。他呼吁大家定期体检，关注自己的健康。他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只要有信念和勇气，就能战胜一切困难，迎接新的生活。支持的重要性，家人、朋友和医疗专业人员。在整个抗癌过程中，宝翠莹从家人、朋友和医疗专业人员那里获得了力量和支持。他们坚定的爱和鼓励在困难时期给了他安慰和希望。支持系统在他的康复中发挥了至关重要的作用，家人的坚定支持是他持续的安慰源泉。照顾宝翠莹的医疗专业人员提供了专业的医疗护理和坚定的支持，他们的奉献和关怀对他的康复至关重要。在宝翠莹的抗癌旅程中，家人、朋友和医疗专业人员的支持是不可或缺的。家人不仅在情感上给予他无尽的爱和鼓励，还在日常生活中提供了实际的帮助，从陪伴他去医院到照顾他的饮食起居，朋友们的探访和关心也让他感受到温暖和力量。他们的每一次问候和每一个拥抱都成为他坚持下去的动力。医疗专业人员则是他康复路上的坚强后盾。医生、护士和其他医疗工作者不仅提供了专业的医疗护理，还在心理上给予了他极大的支持。他们耐心地解答他的每一个疑问，细心地照顾他的每一个需求，让他在治疗过程中感受到被关爱和重视。这些支持系统的存在，不仅让宝翠莹在面对疾病时不再孤单，还让他在每一个艰难的时刻都能找到希望和力量。家人、朋友和医疗专业人员的共同努力，为他的康复之路铺平了道路，让他能够勇敢地面对未来的挑战。这些爱和支持成为他战胜疾病的最大动力。希望的讯息，宝翠莹的鼓励之言。宝翠莹向公众传达的信息是希望、韧性和早期诊断的重要性。他鼓励大家重视自己的健康，定期检查身体。他强调，早期诊断能大大提高